南瓜，南瓜的，你看小南瓜，这母花开，然后有小南瓜，很容易就掉落，被虫叮坏了，没有公魂兽魂不行。看到小南瓜要保护好，用袋子装好，保好保护好，然后有公花开的要兽魂，用毛笔沾花粉，还碰那个母花的柱头啊，花柱，哦，这番茄的。番茄嘞，大有番茄，这番薯分级分级，哦，这是珍珠芭乐吗？还是什么大王芭乐？什么芭乐？这番薯，番薯会长长红番薯的哦，吃叶子的番薯，叶子做食材的是这种番薯，这种叶子做食材的番薯，哦，这番茄。这火龙果，火龙果。